国军反制中共飞弹继续提升防空实力，传出着这国军8月把柏兰秘密去到帛琉，伫咧美国协助之下，成功试射爱3飞弹。这国军过去2届拢是伫咧美国本土试射，这届选择咧台湾友邦试射，互看作是台美军事交流的重大突破。有学者分析讲，这美军验证下区域的自性结合，会当掌握到电子信号，传到爱3飞弹系统。反制中国飞弹的威胁，国防部强化防空伙房，传出国军8月份要派人搭C130，几啊批人秘密去邦交国帛琉，美国运送咱国采购的爱国者3型防空飞弹，伫帛琉当地小岛成功试射。美国用过烦恼飞弹的数据会去用侦索。国军进前2届拢是伫美国本土试射爱国者3型飞弹，这届选伫第3个国家，嘛是台湾的友邦试射。红看作是台美军事交流重大突破。如果今天我们的这一个系统能够在帛琉进行测试的话，是不是也代表美国可以把他们的电子讯号，不管是卫星还是其他对于中共火箭军，不管是火箭军这一些基地啊，或者是它的发射东风飞弹，是不是有可能有办法去进行一个追踪，然后把这些讯号跟我们的 PAC-3爱国者3型飞弹进行连线？学者表示，美国、台湾甲帛琉最近这几年深化合作，两国协助帛琉强化海巡，2国的关系大麻。也让国军伫帛琉试射爱国者3型飞弹，上界重要的目的，就是美军验证下区域资讯整合，敢会当甲掌握到的电子信号，远端传互帛琉的爱国者3型飞弹系统。另外，台美双方嘛伫当地联合演训，发射阵地野战防空计划。因为试射爱国者3型飞弹是真敏感，国军并无进一步来证实。有专家是持保留的态度，讲帛琉的空域确实适合试射，不过欠缺监控的设备。据我所知，它并没有合格的这种监测设施，所以换句话说，在帛琉进行爱国者3型飞弹的试射，那个效果跟打了一枚昂贵的重型冲天炮的感觉差不多，因为它其实没有办法真正达到那个所谓的做实弹射击、做这种射击验证的效果。美国阻挡中国扩大，强化第2岛链的防御，帛琉争取部署爱国者飞弹防御系统。专家认为讲，国军去帛琉嘛有可能协助探勘，提供意见。另外，国防部2侦查到中国军机32只，其中下过海峡中线甲延伸线，进入北部、西南甲东南空域的有16只，中国军舰有8只，持续伫台海附近的活动，国军拢有严密监控甲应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